hace eso.我们两个在那边互相调侃啊，然后我闹他的那种画面，他就会觉得我跟他都会觉得刘真老师好像还在，所以刚刚在上面就陪他聊了很多，就是我总觉得我每一次只要看到有陪伴他的画面，我就觉得他就是还在这个世界上，所以我就觉得他没有离开。然后当然希望新荣大哥一定要好好的，我知道需要时间，可是我说只要他需要，演艺圈的每一个同仁都愿意陪在他身边。我有问他那个女儿的状况，然后我说等到他有一天真的准备好愿意出来跟我们聊天的时候，我说真的不要客气，就是把女儿带到我们家，然后让我女儿跟他的女儿一起玩，然后我们就陪他聊天什么的。我说叫他不要一个人闷在那边，我说你要哭也有人陪着你哭，我说我们可以一起聊老师刘真老师，你不要一个人在家里然后看着他的高跟鞋，看着他的衣服难过，我说尽管就是找朋友出来。这龙哥现在是心神不宁，这已经不能用心神不宁来形容了，我觉得他真的他现在非常非常痛苦。唯一不能说我了解他的心情，但是我只能就是不断的给他鼓，他需要任何帮忙，我们都是在他旁边。